我操！我操！我靠！我靠！我靠！注意看，我这个越南表妹真的太牛了，你们绝对不会相信她居然有这么一手钓鱼技巧，竟然能钓到巨无霸级别的大鱼，简直让人震惊的不行。这场钓鱼之旅差点把我们都给吓傻了。话说就在今天，我越南表妹来到了一个神秘的水闸，听说这里经常会传出令人心悸的声音，于是表妹下定决心亲自揭开这个谜团，看看这个地方到底埋藏了怎样的巨物。让我们仔细瞧瞧周围环境吧。我们此刻位于湄公河旁边的水闸附近，这里地形复杂多变，几乎可以说是鱼儿们的天堂。面对如此巨大的挑战，我们勇敢无畏的表妹决定要和这些鱼儿们一较高下。她首先向水闸中心撒下了一些诱饵。大家可知道，在钓鱼时，要是诱饵撒得太少，那些鱼儿就会懒洋洋的，根本不搭理你；但如果撒得太多，它们吃到饱喝足就堵上门了，再也不上你的钩。所以现在只需要耐心等待，并且准备好钓鱼工具。想要在这里钓到大物，我们必须使用与以往不同的诱饵。黑蚯蚓才是最佳选择，它又长又粗又大，穿在鱼钩上绝对能诱惑到大家伙们。调整好浮漂后，轻轻抛竿入水，然后静静等待。大家请仔细观察，我们可爱聪明的表妹紧紧盯着浮漂，一动不动。没过多久，浮漂开始微微晃动起来，表妹立刻反应过来，抬起竿子狠狠地往下击。原来是一条几两重的大鲶鱼啊！表妹真是太厉害了呀，她一条小鱼也不放过，并且在拉扯时特别使劲。经过一番激烈较量，她成功地把这条大鲶鱼拉上来了，运气简直爆棚啊！为了吸引更大体型的鱼儿上钩，表妹果断将整根蚯蚓都挂在了鱼钩上。相信我，没有任何一条鱼能够抵挡如此诱人的诱惑。果然如她所料，在调整好浮漂后不久的时间里，底下传出了声响，一个个巨大的水泡在浮漂周围冒出来。没错，肯定有大家伙进窝了。浮漂再次被飞速拉扯着，表妹立马提竿，同时传来了一阵惊人动静。我的天哪，简直太匪夷所思了！那条巨无霸完全没有意识到自己已经上钩，在疯狂挣扎中。然而很可惜，所有努力都白费了，因为表妹使用的可是最粗号的大力马线和中国进口的超强鱼竿呢。就算对手是一只顽强的恶老六，他也逃不过一劫。经过半个小时的智慧斗争，那条大家伙已经筋疲力尽了，而表妹抓住了机会，运用超大号渔网将它捕获。今天看来又是一个收获满满、连连惊喜不断的美好日子。